出水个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咱来讲一站台湾过去的历史。日本人侵来介管台湾迄几年，台北城内、城外，万家大潮店，街路乞食满满是，你敢要信？国情啊，迄当阵也无摄影机，也无新闻记者咧采访，敢有影？我去编着新生先生这歌先所编的四句联，乞食改良新歌，内底一拍四句联，讲乞食做快趁真恶。十间去分九间无，分无心肝真烦恼，巴肚枵甲无奈何。安尼模样呢？就是迄当阵，一个伫台湾总督府食头路办公室的施乾先生，朱宪家，伊看到讲去食满街路，因为伊的顶司要求伊去调查艋舺地区去食四线的情形，到底？去食人口数有几个？包含讲，一伫这边较大撮，一伫迄边较小撮，才会种种的资料你甲我藏起来。结果施乾大发慈悲心，骹蠓赶咧倒转到淡水，毋加载讲因老爸伫淡水，原来是企业家，叫因老爸援助讲头路我无爱食，办公室总统府的头路我要死啊！我要决心来做主线。以前去到艋舺立顶。拍一片所在，去一间爱爱寮，专门咧收留乞食。若讲无名整督皮肤病，带转来，施乾亲身共抹药啊。穿甲太高烂落的，施乾亲身共洗身躯，伊去研究乞食的心理。乞食虽然自卑，毋过嘛真自高。有当着啊，佫会讲吼，迄个好家人生囝，望要好药饲，嘛是好名号做乞食。阮乞食是倒位歹？就甲面底皮落落来，无少体面，共分食了比恁普通人较好咧。施乾就是改变乞食的心理，教因学手艺。所以四句联刷落去，佮唱讲：乞食算是歹命囝，入了腰寒毋免惊，骨力手艺学上正，出了都无去食命。结果确实有影，施乾一个人自卑心，经过伊爱了，就去发挥，就去愤慨。艋舺大潮店，台北城内，乞食真正互伊受透透，受了了。